基本上你共笔只要有背，第一个 block 就至少会有80分，就真的认真，就是他的，因为冯传老师考都不难，只是你们要记得，就是他应该有叫你们看一本书叫《比头妙》，然后里面那本书里面有一区是讲到说胎儿第几周发生什么变化，什么时候长那个 IGO arch 之类的等等的，就是就是每一周发生什么变化，那个要背，因为它至少会出5、6题，而且就很单纯的，没有什么思考，就是直接问你第几周发生什么事情，所以多背那个至少会多个10分吧，对啊。好，所以有看共笔有背那个第一个 block 应该可以考9级，对啊，几乎了。好，这是我最先要讲的。好，然后，那既然要讲读书分享会嘛，那我就忠实的讲我大3的生活好了。好，就是一开始就是学习书啊，你会看到一开始上课的人超级多，你会发现就是跟大2比起来，上课人数少多了2、3倍这样。然后你会发现每个人上课都很认真的做笔记，看学长姐的共笔，或者拿原文书在翻等等的。也有人印老师讲义印彩色的，然后所以一开始就压力超大，然后你就觉得什么课每堂课都一定要去，不能输，然后每堂课都超认真，不能睡觉。好，我一开始也这么想，后来我就改观了。就是后来啊，我觉得就是慢慢发现说，就是我发现我室友开始不去上课了，好，然后开始不去上课之后。然后发现他念书念得超级快，这是一个不好的例子，反正我还是讲了。然后就是后来我就觉得说，我是那种上课没有办法，就是一直维持2小时认真的人，对，所以后来我就没有，而且我就是又喜欢熬夜，然后有时候硬要去上课就精神不好，就觉得自己去也是浪费了2个小时。后来我就慢慢的就变成要挑老师，然后就是挑老师，而且通常是老师没有 PowerPoint 的时候，我才会去。对，所以后来我变成说，我主要在大3的生活就是早上起床去自学占位置，然后就从自学念一整天，念到晚上9点10点这样，而且也不是每一天。例如说我们可能考完一个考试，到下一个 block 考试之前有2个礼拜，那我就至少会休个1个礼拜这样。就1个礼拜完全不念书，完全不去上课等等的，所以会发现我3上过，大概跟2下也差不多。然后就是我不知道怎么讲，因为这不是一个好例子，但是我还是上来讲了。就我只是想告诉一些，就是你想看共笔，而且你其实还是没有很想去上课的人，就是告诉你说这样子还是过得了，就是真的没人想那么难。对，而且老实说啦，山上的东西比较多是背的，就是思考的部分比较不多，比较多需要思考就是每个 block 的生理的部分。那生理的部分就会建议说，因为我们那时候生理有些老师就讲得很乱，因为很跳，对，所以如果生理会有不懂的话，建议大家就还是可以去翻翻原文书，像该藤之类的，应该会很多学长姐会建议你们买，然后该藤的话就可以看，所以基本上我的大3生活就是念自己的书，没有在上课。对，然后后来我的名次也还好，20出头大概，然后就是我觉得主要就是因为这个东西都自己背，所以后来我就是把共笔看得非常的熟，然后解剖那些就是那种需要思考、需要图像讲解的，就去翻书，翻 Nater 啊，翻 Grace 都可以。这种东西就是自己翻图会让你自己记得比较快。然后其他部分能自己背的话就自己背，对吧？这也是好多讲的。然后我要讲，如果要讲我看共笔的方式的话，就是我看共笔看得很慢，超级慢，我1小时只能看5页，差不多想看5页。所以就是我会把就是整个共笔我会背得很熟。比如说离考试还有4、5天，那我可能就会花前4天半。把所有的共笔一次读超级熟，这样过去，就是用很慢的速度看，把每页内容尽量全背。不管你之后你会不会忘掉，反正就尽量全背。然后在最后离考试剩几个小时的时候，再快速的把所有共笔这样全部这样翻阅过去。我通常都是这样子啊，然后结果都还好，对吧？会是这样子。然后因为之前有很多100人问我说，就是要不要买 iPad 啊，买 iPad 之后怎么用啊，等等的。对，然后因为我们班的 iPad 都是我最低的，这好不能力。然后我 iPad 都是我最低的，然后JP 这件事情本身合法，所以可以。
对，然后买 iPad 的好处在于说，你不用印老师的讲义，因为很多印都印黑白的。可是因为太多，不管是组织学还是解剖学，都会需要彩图，一定需要彩图。你看黑白真的很痛苦，而且，所以 iPad 的话可以让你省下印彩图的钱。然后另外就是 iPad 可以下老师的讲义，也可以直接做笔记。然后最方便的点当然就是买原文，就是原文书，因为基本上你们想到原文书都有电子档，而且是最新版等等的。像 Net 甚至还有 APP， 对吧？所以就是有 iPad 的话，可以让你省下就是好几千块买书的钱，而且你在上面做笔记，你也不会心痛，这样。然后好，不然大家如果有问题的话，就可以提问好了，因为我也想不太还有什么好讲，因为我的过的生活真的就是考完试就休息。休息好几天之后，觉得快来不及了，就开始认真念一次共笔，然后念完这样子，然后考试重复12次，然后就大概就过了。所以有人有任何问题吗？就是关于这样的念法。好，喂，好，那我们掌声谢谢雅纪学长。大家就欢迎家里学长，给大家掌声。家里其实我本身也是蛮推崇雅纪讲，就是不用去上课了，就是因为我是觉得我也是没有办法，就是专心2个小时，因为有时候，因为我觉得去课堂上上课，就以我认为啦，我觉得是给有认真预习，然后有问题想要问老师的人去教室。因为我们班上有很多侨生，他们都会去问问题，或者一些有认真准备的人。那如果你是完全没有学过的话，就也没有读过，也没有问题想问，只是坐在教室，其实就只是自己觉得说，哦，我上课了。但其实吸收的那个程度，我自己觉得对我来说，我是觉得不好的。而且常常一晃神，什么地方没看到，什么地方没有听懂，那之后这堂课就可能就白费。所以我自己是喜欢听 PowerPoint 的人。对，就是一堂PowerPoint，如果是我觉得老师录的比较好，就是内容是值得听的话，我甚至会一听再听。就像我们以前骨骼肌肉的老师是柯老师，就讲得很好嘛。那他的 PowerPoint 我至少听了，可能有到4、5次以上嘛，就一直重听，就可能甚至是边看共笔就边听 PowerPoint。因为我觉得我听 PowerPoint 是不会不舒服的，因为有些人都会觉得说他听 PowerPoint 觉得很无聊，很容易睡着，或是听听就想要。玩一下手机游戏，或者是看一下做一下别的事情。那我自己觉得我是适合听 PowerPoint 的人，所以除非老师像是呼吸的老师确定说不会录 PowerPoint， 不然我一般来讲也是就是像雅静讲，就是过自由自在的生活，就去自学念书嘛，然后就听 PowerPoint， 然后就听之前录的 PowerPoint， 然后听完之后就等共笔就念共笔，然后再听 PowerPoint， 就是我本身是喜欢这样子的。那这也不是一个很值得大家推广的方法，就是因为老师们都会鼓励大家来学校上课这样子。对，然后我想想看我还有什么可以说的。我基本上读书也是读很久的人啦，就是像雅婷一样，他还有考完试之后还有放松了1、2个礼拜，到不行再念。可是对我来说，我觉得我自己可能就是考完1个 bug 之后休息1、2个晚上，剩2、3个晚上就差不多我就要开始慢慢读了，因为我是要读比较慢的人。然后讲义的话，我是自己就是坚持我自己只要是老师做的比较好讲，我就想要印出来，然后自己手抄就是重点，然后再去对照说看跟共笔的说法或者是有什么不一样，所以这是我自己比较坚持。然后而且我比较喜欢就是去找共笔有什么地方是不对的，这是我个人的兴趣，就是没有就是也是读很细的意思啊，就是因为我觉得就都共笔了嘛，就是人家都已经整理是给你的，然后说明有些地方是人家改过文意，或者是人家是从原文书出来的内容，然后跟老师讲的不太一样，我觉得花比较多时间去找相关的资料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就是可能成绩要比较好，可能还是要花时间就是慢慢念，然后找自己读书方法。然后像你们下之后不就要那个古籍了吗？对不对？那我是建议就是可以调查一下，就是有没有人就是同学或室友家里就是已经有古箱的，就可以直接一起看，这样会很不错。因为我们家是直接就有传古箱下来的嘛，所以我在山上的时候读跟山下读解剖的都就很方便。因为山上在读你们在教的时候也就是图片而已，
也没有东西给你们看，所以基本上我觉得啊，像我可以直接讲，就是山下古迹的第一堂课，我听了1个小时之后，下课我就觉得我要回家了，因为讲那么快，我自己吸收不了啊。他讲那么多从头骨一直讲那么多构造，然后坐的距离又离老师很远，那老师拿什么东西我根本看不到，然后我就确定老师会录 PowerPoint， 我就走，就回家慢慢就听 PowerPoint， 然后拿自己的古箱就慢慢读，所以我就是蛮推荐，就是这个古迹的 bug 要先去调查一下有没有自己的朋友是有古箱，要不然大家每次都是到了要考试了才去询问，就是谁有，我觉得那时候读就可能比较来不及这样子。那我是比较推荐大家，就是如果有想要成绩很稳定的过，不会是说想要临时爆冲然后才考过啊，就是可以就要花比较多时间慢慢念啊。对，然后如果有自己有兴趣的话，会读得比较开心快乐一点。那我是还有一个可以讲就是就是 PowerPoint 的部分，就是像如果说某个老师没有录，或者是班代没有上传之类，我甚至有要到就酒吧的账号密码，我去听去年的。像以前山下的时候，基恩从的地方有一个老师就没有录 PowerPoint， 那我就要许，我就跟学长要账号密码，然后就听就是去年的 PowerPoint， 因为我觉得就一个章节，如果你完全没上过课，也没人讲过给你听，你真的会只看过，我们会觉得这很难很快进入状况，所以我是对，就是一个只听 PowerPoint， 对，这样。好，那我现在也不知道多说什么，那我想看就针对每个班。我是我之前是那个那叫什么来着？跟 Michael 一起泌尿内分泌的组头。那个地方的话，我是负责周周老师上课的部分。那个可能离你们还有一点远，不过我印象就是周周老师上课就内容就是其实蛮繁杂的，就男女性生殖那个部分，他讲很细，而且很多组织学的东西，我觉得那个地方就是其实没有很好。对，然后说什么特殊的方法，我其实觉得好像也没有，因为它就是东西很多很杂，然后很细，组织的东西讲的很多。对，我觉得那地方我觉得可能没办法提供各位什么帮助，但是我想要讲的就是，就是大家找自己习惯读书方法。如果不适合坐在教室，或者是会精神不济的，那就也不必勉强一定要坐在教室，就找自己习惯的读书方法。对，那如果我想要什么要补充，我给大家补充。对，谢谢大家。对，好，谢谢嘉鼎学长，然后接下来换轩妮。嗨，大家好，我是学员田学妮。然后就是我个人就是因为我就做补助，就是简单的说我做补助，然后所以就是因为我就是刚刚雅静跟嘉鼎就是他们讲说他们平常就听 PowerPoint 嘛，然后因为我就是很明白的做不住，就是我没有办法坐在电脑前面就是听一个东西听很久，然后所以就是我通常就是我会想要去上课，然后可是我就想说，那既然我都要去上课了，我就是回家就不要再听 PowerPoint 了，所以我就会想说，那我上课的时候就尽量可以听多少就听多少，就是可以把老师讲的东西，就是可以听到我就写下来，然后其他的时候就是，然后我就也是很依赖共笔啦，然后就是等共笔出来之后，我就会就是念共笔，然后念共笔之后就顺便一边读老师的讲义，然后看我写了什么笔记，然后再把它就是写到共笔上，然后这样子的话。就是我就可以省掉，就是我念 PowerPoint 的时间。然后可是就是这是一个就是理想的状态。可是我有的时候还是会就是比如说我可能那堂课睡着了，就是我还是会就是回去之后再去听那堂课 PowerPoint。然后可是就是我就会想办法尽量减少那个次数，然后。可是古迹开始的时候，就是科那个时候我就真的无法，因为那个时候真的是就一切都不会啊，就从头开始，然后老师又讲很快，然后也有就还有那个展示嘛，然后可是你就会听完之后，就会听到一大堆名词，然后都不知道他们到底在哪里，所以我那个时候念古迹的时候，我有先就是
就是上完课，然后一头雾水的回家之后，我有先就是大概念一下去年的共笔，然后念完了之后，我再重听他的 PowerPoint，然后所以就还蛮有效的这样。这种听起来会有点没原则。然后我念共笔的方法的话，就是也是因为基于就是做不做的原则，所以就是我会想办法，就是因为我第一次念会想要很快的浏览过去，就是看过去而已，阅读，就像看小说一样阅读，就看，然后就是有个印象而已，就是想说大概看过一下这边在教什么，然后可能比较大的重点会记起来，但只有20%吧，顶多就是第一次看的时候，然后第二次我会，其实我有做笔记的习惯，就是有点像是就是你看完了之后，就是自己想办法，就是用你的方法整理，就是共笔是别人整理好的嘛，然后我自己的笔记就会想说，那自己念完之后有什么，比如说整理一个表格啊，然后怎样的，这样子就比较可以帮助我记忆。其实我那时候一开始的想法是想说，不知道以后还会不会看得到啦，就是像古迹啊、山下那个大理石的时候还是会用到。然后我那时候想说，那不然就先做笔记，然后说不定到时候可以看吧。然后事实上呢，我到最后是也没有看很多啦，只是就是我觉得它对就是当时的考试记忆就还蛮有帮助的。就像我念第一次只有20%，那第二次念完应该就可以到60-70%吧。然后第3次就考前的时候再考看一次，应该是这样。然后我平常也是大概因为一开始的时候，你就会看到大家都在念书啊，就是每个人就是每节课都去上，然后每天下课的时候大家都跑去自学，然后就很紧张，就是看到大家都在念书了，怎么办？念不完了，然后所以一开始的时候就会很紧张，就每天就想要回家，然后马上念书，然后可以的话就是会想要，就是我心有余力会想要看，就是隔天上课会想要预习很多，然后可是这都是一开始的时候的事啊，我觉得期中考之后，就是你就会找到念书的 tempo 了，你就会知道就是大概什么时候开始念，然后可以就是刚好念得完，然后又有时间可以休息，所以我也通常都会考完试之后大概会休息个，不知道4天到1个礼拜吧，然后接下来就会再开始就是继续念书这样子。对，然后各科哦，我那个时候是神经的审稿，然后神经那个时候的，因为我们神经只有考2次，然后第一次考很少，所以第二次的负担就很大，总共有9本共笔吧，我记得。然后那个时候，我想一下那时候什么？神经就是有很多要背的东西啊。然后神经的，我不知道你们的生理老师不知道是不是杨柳啊？是吗？杨柳就是，我觉得我那时候考试的时候都在揣摩杨柳的心思，就比如说你看到一个题目，然后它有4个选项嘛，然后你就想说，如果是杨柳的话，他会选，就是如果那题我不会的话，我就想说，那如果是杨柳的话，他会喜欢哪一个答案？我就这样子，然后好像猜对了不少题这样子，可是这好像不是一个就是可以值得效法的方法。然后杨柳上课的时候就跳来跳去的，可是就是上他上课的时候。我去听他上课的时候，就会有一种感觉，就是他喜欢这样子的答案。好，那应该是这样。好，谢谢轩妮学姐，大家请他掌声欢迎 Michael 学长。这人讲话比较没有组织啊，没有 PPT 我就会乱讲，然后到最后不知道讲哪里去。好，反正前面都是废话，反正就大3了嘛。然后呢，大3的书大概就是超过前2年的总和嘛。然后呢，大3比较容易会被当，可是其实也是没有那么容易被当，就是你不要当最后几个衰鬼就好了。然后就算你学期成绩不及格，后面还有补考，还有一个补考周，就是可能大家都考完了，还有1周的时间，就是如果你学期间没有考过，那1周可以再补考。对。
然后呢，最后当然就是比较场面化，就是可以学到比较专业的地方啊，就感觉自己是医学生，很开心这样。好啊，然后就是好像就是我一想希望我大概分几个 block 讲一下，反正其实也没有特别的怎么样，反正胚胎跟人体结构就是最少的啊。然后像刚才其他学长都说过，就是重点是它变化过程啊，就像什么心脏怎么变化，那好像是比较后面，然后肠胃道怎么转啊，什么那种，对。然后呢，可是注意的是，就是胚胎学不是这样就没了。就是以后的各章每一部分都会挪出大概1、2堂课，再把胚胎部分再重新讲一次。对。好，然后骨骼肌肉啊，其实就是背的分量第2多的章节，然后就是我们那时候课教第1堂课的时候，就像大家说的一样，就是根本不知道他干嘛，就头糊，然后几个动怎么样，什么神经从哪里跑出来啊，什么就讲一堆有的没的。然后呢，那一天我刚好重感冒，所以其实他那天上什么完全都不知道。对，然后就是这个地方，我觉得是当时就是觉得蛮吃重的。然后第二个就是骨头学得好，它会对肌肉有点帮助，因为肌肉是附着在骨头上的嘛，你要知道他在讲它附着在哪里。对，然后呢，最后就是3下之后还会再学一遍，然后内容会教得更细，所以就不用担心说什么，就不用在学期间说，糟糕，肌肉好像都忘光了，这样怎么办？然后又回去念，不要这样做。对。然后呼吸循环，就是背过骨骼肌肉之后，呼吸循环要背最多的地方就是血管嘛。可是这样子比起来，其实血管的部分就不知道为什么就感觉好像没有那么多。然后呢，我个人是觉得呼吸循环的生理学就是蛮重要的，就是可以多下一点功夫，尤其是心脏的部分，还有就是血液动力学的部分，就是因为全身都有嘛，所以呢，如果这里学好的话，对以后帮助也很大。然后呼吸猫上的课呢，我是觉得他上的不错啊，然后他听懂之后，其实你回去就把他讲义拿起来翻一翻，其实就 OK 了。然后神经系统就超多的、啊，然后为什么多？就是每地方都有神经嘛。然后我们那时候教的老师是白满会吧，然后反正他讲义都很多，就是讲什么每个身体的哪个区块是哪个神经之类的。那时候我念不完，所以我就直接放弃了，也没有考几题，所以其实是一个不错的策略嘛，就是念不完就放掉了。然后身体的部分是杨良勇教，就是大家普生应该被他荼毒过嘛，所以呢，其实就没有那么简单。没事，好。然后呢，接下来就是前三个就是肌肉、呼吸循环还有神经系统是全身性的，就是全部身体都有，它的值比较均一。只是不同的是，就是它的不同位置有不同名称。可是接下来消化系统跟泌尿生殖是它的器官很多，所以它在组织学上就会比较深入点，因为每个器官的组织都长得不一样。对。然后个人觉得消化系统的生理部分不会太难理解这样子，所以就还好，只是教没事。好，泌尿生殖也一样，就是器官数目众多，然后和消化系统类似。然后肾脏生理学其实很难，然后老师也没有教完。然后呢，但是考试是有考古题，所以大家都很开心，对。所以呢，考古题蛮重要的。好，然后准备的方法，这是我个人啊，我个人是觉得大概5天就好了。然后你有认真去上课的话，大概3天。不是，就是因为我很宅啊，所以我可以做很久啊。拜托，动画都可以看1季的，上课2个小时，那 OK 啊。好，反正我个人啊是认真上课一次，然后我个人觉得老师讲义，毕竟考试是老师出的嘛，然后他当然是从他讲义出来啊，就是他讲义一定是他觉得他重要的地方嘛，对。然后再看共笔，是因为共笔说实话就是整理很好，而且看的速度会很快，然后到最后再讲义再念一次，我的大概是这样子的。然后我个人觉得原文书的投资报酬率非常低。可是当然可以长很多知识，就是可能很多老师他觉得比较没有那么重要，他就略过。可是原文书上都会有非常完整的描述。然后如果我这些都做完的话，还有多的时间我就多看共笔，因为共笔其实是非常好的整理。然后最后一点最重要啦，拥有正确的考卷就是拿高分的保证，就是考古题啊，还是老师喜欢考什么，不喜欢考什么之类的，就是可以多问一些学长姐之类的，直属啊什么都可以问。
然后呢，就是关于念书的方法，我个人是觉得，就是有时候我们这样子读完了，好像就是你说你读完了，可是重点是你到底记了多少？就是常常我念完一本共笔的时候，我会把共笔，就是念完最后一页，我把最后一页翻上，然后问自己说，这本共笔在写什么？可是有时候就是当然这里片空白，就是奇怪，好像念完了这整本，可是好像什么都没有念进去。所以这样子当然就是就是说读完一遍跟记起来多少，当然是会有一定的差距。所以就是可以建议大家说，就是念完共笔之后，可能就先下来走路，就起来走一走，然后回想一下，这本共笔到底在讲什么。然后当然会有很多地方卡住嘛，就是说，奇怪，这个地方刚刚有读通，可是怎么没有看的时候就忘记了。然后大概走了5分钟之后再回去，把你刚才回想的时候忘记的地方再重看一次。对，我是觉得这样子对于记忆的帮助还蛮好的。好，然后呢，我个人是觉得有时候读比较多次不一定考得好。对，然后呢，就是说，因为有时候你读很多次，到考前会觉得很烦，就说这个东西怎么又读一遍？然后你翻共笔的时候就很漫不经心，就一直翻，其实到最后什么也不知道。然后在考试的时候，你看到题目又觉得，这个东西念过，可是我又忘记到底是 A 还是 B 那个选项。对，所以呢，我是觉得说，不管你念了多少遍，考试前一天请你务必从头到尾再全部看过一次。对，这是我个人的经验。然后呢，最后就是只有在想读的时候再念啊，不然就是效率都很差。有时候读完一本就觉得好烦哦，那就像我很宅，就看动漫看一集，然后再继续翻下一本，这样。好，然后呢，这是一些未被证实的说法，我自己也不敢说正不正确啊。就有学长跟我说，据说人类前一天晚上的记忆其实不太好，就像他突然问我说你前一天晚上吃什么，其实我根本忘记了。对，然后所以呢，我考试的前天就是不会念书，我考试前天可能就出去晃啊、上网干嘛，然后考前一天再把它从头到尾再看一次。对，只是未被证实的说法。对，好，然后呢，就是山下有段时间我一直考很烂，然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一直想，说奇怪，以前到底考高分的时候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才让我考高分呢？结果想很久了，得到一个不是结论的结论，那就是老师说很简单的时候，当然就考得高啦。对，这是我的结论，真的。我想很久之后，老师说简单的时候，当然是考高分的时候。然后呢，最后再讲一些什么小以大义的话，就是大家当然都想要好的成绩啊，可是突然有好的成绩，其实是一文不值，尤其是北一那种通识算分，那个通识老师随便都给90几分。这样子，其实成绩好，其实当然了，表面上看起来很棒啊。你去申请什么说你要去要一些推荐函之后，人家看你成绩很高，当然马上就给你。可是这毕竟只是外表嘛，如果你没有什么内涵的话，其实有个好成绩其实也是没有什么用。然后呢，其实考试80%的题目大概有80%人都会写，所以剩下决胜点就在困难的那2成。就是其实考试你写下来，大概难的，就是你像我一般考试想破头大概就5题吧。对吧？通常想破头就5题，考之后就是那5题在那边想，然后就是去猜嘛。这些考试其实毕竟是有缺陷的，然后就猜对就很高分啊，猜错就成绩就普通，就这样，对吧？所以也不要说你看到人家就是可能都没去上课啊，都乱念啊，都考比你高，你就不要说觉得很切心，就觉得说那干脆不要念了，就是不要这样，就是其实。重点是实力啊，重点是你要学到东西啊。考试成绩只是算是一个附加价值吧，对来讲。好，那应该没有问题吧？耶，好，谢谢。好，谢谢 Michael 学长。然后现在请大家掌声欢迎嘟嘟学姐。耶！大家好。好，那我稍微讲一下哦，就是前面其实他们都讲清楚，所以我大概跟大家讲一下关于原文书的使用。就是你们还没开学就已经一直在念书了，其实就是我心里看到只觉得傻了，真的就是原文书你到最后大部分人买了根本就不会念，这是真的，对。然后除了图谱之外，图谱可能会拿来翻查阅，可是原文书老实说，你现在买 Guyton 买联弄那种就是一看根本就不是念书啊。
对啊，所以趁现在还有机会，有空就想买，然后就认真的，对，然后就是原文书你在选的时候，不是听什么学长姐说，哦这本好，这本好，这本好，你要真的自己去翻过，就跟你们高中一样选参考书啊，一定都是选那种图片好、表格多、好看的，自己爽看的为主啊。所以有空你们的合集就可以去走一走、逛一逛，然后看到好的书自己就买下来，自己爽爽念，这样反而还比较好。不一定说哪一本好，哪一本不好，对，就每本书都有每本书它自己的优点。然后跟你们讲一个小诀窍是，就是合记那个柜台的后面有一个柜子，然后那个柜子里面上面摆的书就是好书，听得懂吗？对，因为就是很多人买，所以他才会进货，然后就摆在那边。所以你们去合记的时候，不要就是进里面看一堆，你要看的是先看他柜台后面那个柜子上面摆的书，对，然后再去翻，再去挑，对，买到你自己想要的书。然后，时间分配的话，其实就是一样啦，每个人念书都有每个人自己念书的习惯。所以其实我们讲那么多，你们自己到最后到底是怎么念，还是你们自己决定。所以其实真的到大三只是一个落差而已，就大二升到大三，你没办法去马上适应。可是其实老实说，他跟你高三念书没什么两样。对啊，可能而且它是一个你可能考前3天或考前1天爆冲，就还是可以过，还是可以，只是看你要不要拿高分，还是你只是要过。自己把那个目标设定好、分配好，就都好。然后，让我大概讲一下关于生理的部分，因为生理比较有一点叫什么 sense。对，就是关于生理的部分，其实每个 block 除了老实说啊，因为我是呼吸循环的主头，对，然后老实说，除了呼吸循环之外，其他的生理部分。比较多就是你要去了解它的定义，然后跟名词。然后呼吸循环的话，主要其实它真的是有点比较偏物理的东西，就是你一点就会通。所以呼吸循环你可以去，就是尤其像呼吸猫课，就是上完听懂就 OK。然后循环的话，小冰冰的话就是见仁见智啊，有人爱有人不爱。可是你们还是要把一些像什么。pre-load、after-load 那些，就是你们名词一定要很了解，说它到底是什么。这样的话，到最后你的3下在念病理的时候，才会也比较知道到底是什么原因，然后这些名词到底代表什么意义，才不会念病理，然后又念不飒飒。对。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老实说，我觉得不要太依赖共笔，对。就是共笔虽然是这是长远来看呐，可是如果你要爆冲的话，共笔是你的好朋友，对。可是长远来看的话，真的，如果只依赖共笔，就是只依赖共笔的话，到时候就是毕竟还是要国考，然后还是要接近临床的东西。你的基础医学如果只是靠共笔打造起来的话，就是很没有内涵，对。对，只有自己没有内涵。对，所以如果你们有时间的话，其实可以就是看讲义，然后可能原文书就拿来当做参阅用的，而不要真的就是从第一行念到最后一行，那样太累了，而且也不可能做得到。你们还有就是才大3呢，就是要去玩啊什么的，不然你自己看之后在医院就被人家当作狗一样，对，所以真的时间还是要好好分配的，就是要睡觉就睡觉，要去玩就去玩。然后念书的时候，过就好了啦，真的，对，看你自己想要的目标是什么。好。谢谢杜学姐，然后就是对我今天被就是找来这里，其实有点意外，因为。如果其实刚刚分享过那些学长姐，他们的名字加起来应该就是我的名字。对，但是呢，我还是欧趴了。然后，就是杨伟翔找我的时候是跟我说，
他说有的时候就是不一样的族群，那我也同意这个说法。班上本来就会有一些人是就真的是要读书是有目标的，但是可能也有一些人就是不管怎么样啦，就是可能就是要求的没那么多。对，那我接下来要分享的可能不适用于大部分的人，就是可能在场只有1/5的人可能会就是会用到这种方法。那对，好，我要说什么？对，就是我个人的话，常常会就是因为我是没有在上课的，然后到考前可能不会到1-2天啦，就是反正就是考前很急迫的时候，我才会出现，就是去读点书这样。那当然就是这本身就有一个很大的 bug， 就是为什么平常不要读书呢？那是说真的好，不管就是你们是什么原因，有可能是为了活动，有可能是为了交男女朋友，或是为了干嘛，任何事。总之你要真的不小心到了这种时候，那当然就是我本身就是个例子，就是不要这样，因为真的很伤身体，而且对，好。那我来分享一下，那我讲一个好了，就是呼吸的 block， 就是呼吸的时候呢，早上10点考试，然后我就在当天的午夜12点到了2101，然后念完了之后，我就去考试了，然后我考了70几分，好。但是这不是重点，重点是呼吸，因为是呼吸猫上的，所以我有去上课。对，那这证明了上课的重要。虽然说在那之后我还是没有去上课，但是在那之后我就是还是有就是可能考前2-3天念，然后呢考的也没有呼吸这么好，所以上课是重要的。好。这是结论。好，那我讲一下，就是，其实大家如果到了这种情况的话，应该都知道该怎么做。比方说，你们到时候的 block 都有胚胎，那胚胎常常共笔就是半本，然后一堂课就，好几页，可能有10页，或更多。那胚胎也就只有1-2堂，然后或是几题，那就直接放。然后。或是你在看共笔，因为我就只能看共笔，因为真的讲义什么 PowerPoint 来不及。好，那你对，就是看这堂课可能跟别的课没那么多相关联的时候，那你就把它跳过。对，就是它可能很多页，就简单来说就是投资报酬率啊，应该大家都就是可能你会自己衡量自己读书的时间。好，那。还有组织，对，就是组织的话呢，我个人会考前的那个早上才在看，因为组织真的很难看，然后就只能硬背，就是可能说这个东西长什么样子，然后把它背起来，然后把那个单词也背起来，因为组织是要用手写的嘛，那你要是记得说你看过这个东西，那你写不出来没用。那你就赶快把单词都背起来，要是怕忘记了，考卷一拿下来，赶快写在考卷上。然后你遇到不会的，你就把你背的单词把它填进去。好，但是呢，我还是要说，我组织也考得很烂。对，但是有过啦，就是可能在场有些人心里默默的想说啊，我没有要拼，就是拼很炫，我只希望安然度过大三。那你就是 OK 的，因为真的可以安然的度过。对啊，就是尤其是大三上啊，我到了大三下才后悔大三上没有多晚一点，对啊。所以大三上真的也没有你们想象中那么可怕，认真不骗。哦，然后古籍是真的认真要念的啦。古籍真的没有，我那个时候是就是很认真的，是有至少2天会念1次吧。对，因为那个时候我还在弄宿营，然后弄事情弄完之后，然后我就去读书。就是有的 blog 还是没办法让你太混的，
但是就是你就看大家都在读书的时候，你就跟着读书就好了。对，或者是有人来跟你讲说，哎，你再不读真的会来不及。听到这句话，在读的时候还是来得及，可以吗？只要你愿意，就是踏出那一步，对，然后考去就是一些重点，你一定要多跟同学更新。就是因为你们去读书，一定就是会一群人揪去嘛，然后就会讨论一些有的没的。那你就会可能就会问一下，因为你都还没读，你就说，哎，那个是哪个部分？什么老师上的课怎么样？什么老师有考古题？啊，什么老师他都乱出，或是什么老师他就是不知道他在讲什么。对，这也是就是刚刚讲过了，就是投资报酬率，就是你就要知道这几堂课该读什么东西，不一定说一定要从头把公笔读到尾。有可能这个老师他只出考古，那你时间真的不够了，你就不要管那份公笔了，就去看考古，直接看考古，然后长知识。还有什么吗？应该，好啦，就是我站在这个地方让大家耻笑，就是其实就是一个活生生血淋的例子，要告诫大家，就是真的上课就是平常累积的东西还是很重要的。就是不要拖到最后，对。那要是真的不小心拖到最后，那也不用担心，因为就是可以欧趴，只要就是认真读，然后要拿出效率。哦，对，重点是效率，就是就是你的作息要你自己去习惯，不能说啊大家都在考前一天大家都熬夜读，然后可能有人就是不睡觉，那你就跟着就是说啊这样子我要赶快读。就是你要以自己生理状态最舒服的情况来念书，会很有效率。就是比方说，其实我到大三下的时候，很多时候我是睡到自然醒，直到下午自然醒，然后我就去自学。那自学没有位置，那我就去个多101或什么的，或是等到有位置我再去。然后坐下来之后呢，就读我自己的。然后因为读书很容易就什么听音乐啊、玩手机啊，就是很容易玩手机或什么的，就尽量因为你已经逼到就是这么急迫，你也不会去玩手机啊，就是每一秒都非常的专注。对，就是其实我觉得就是效率。你要是真的累了，你就趴着或者干嘛，或者其实我个人是蛮喜欢，就是累了就直接去躺，因为我觉得趴着醒来就手麻脚麻的，然后你可能还要一个小时去 CD， 然后而且那搞不好你睡醒了之后，你又觉得很累，你又想要再休息，那不如就去躺个一两个小时这样。我个人觉得还蛮有效的啊。当然就是你们自己要找到自己，你觉得读书舒服的那个时段，对，然后不用真的太 care 说啊别人都读多少了啊我怎么样，就是你自己有走在自己的 tempo 上就可以了。对，比方说有的时候都会有人跟我说，你快读不完了，但是我就觉得就是我大概知道分量多少，然后我就有读了之后，就考得还可以，就是没出什么事。对，那应该有什么问题吗？没有吧？提升方法。哦，提神。我一开始会喝瑞布，然后我后来发现蛮牛跟瑞布的效果差不多，然后蛮牛只有20块，瑞布要59块。对，美联社48。美联社蛮牛18，如果有要库存的话可以。对我个人，因为而且我自己不太喜欢喝咖啡，所以我都不会喝咖啡，我都喝茶，然后再配个蛮牛之类的，不是配，就是喝蛮牛就是那种一小罐，然后你去便利商店买的时候1罐就没了，对吧？然后之后一边读书一边喝茶之类的，对。然后对自己好一点，对大三不要想说一进大三就要把自己弄得很悲剧，弄得很苦什么的。其实大三就可以尽量对自己好一点。比方说有人就是尤其是考完一定要就是你想大睡就大睡，你要玩就玩。然后你平常就算是读书期间，然后可能考前3、4天那种的，其实也都还可以啊。就是大家一起去揪个好吃的啊，或是让自己就是多犒赏自己吧，我觉得。对，所以我大三胖了。好，然后
考胚胎了吗？到下礼拜一哦。哦，胚胎，我那时候胚胎天天读哎，可是我那时候因为就是才刚大三，所以我都乱读，就是我也不知道自己在读什么。然后第一个 block 大家都会搞很高，就是大家讨论起来就有一种啊，我80几分，就是输好多人哦，然后就会问一问谁90几，谁90几。然后那个时候我自己默默60几分哎，然后我都没有要跟人讨论的意思。对，但是呢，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呢，第一个 block 人家都说最简单的，然后我考得很烂，但是在那之后，我慢慢就是也是找自己的方法，对吧？每个人都一样，就找自己的方法。好，那我就不浪费大家时间了，谢谢。